好，又講賽馬貼士啊！咁啊，第一場啊，7號啊，南區王。咁啊，第二場啊，1號啊，加冠王。第三場啊，3號啊，桃花多。第四場啊，1號啊，天天灑落。第5場啊，2啊，立得準。第6場啊，1號火唔空。第7場啊，1號啊，風雲武士。第8場啊，8號啊，竹園。第9場啊，2號華麗再勝。第10場啊，2號啊，同樣美麗。第11場啊，11號5號啊，5號啊，美麗星辰。咁啊，11場講完。